家里常用的冰箱竟眨眼成了夺命杀手。上海市一家3口接连确诊肝癌，孩子只有16岁，整个家因为化疗放疗成了一团糟。主治医师经过细致分析后，最终确定，一家3口患癌就因为经常将3种家常菜放到冰箱。小小的冰箱真的有这么大威力？那家家户户都用冰箱，别人家怎么没有出现这样的问题呢？去年7月，上海某家大型肿瘤医院接诊了一位16岁小伙，当时小伙身体机能下降，白眼珠变黄，腹部隐隐胀痛。主治大夫在经过检查后判断，小伙的肝脏部位可能长出了不好的东西，影响到了正常的肝功能。经过拍片和穿刺等一系列化验，最终确诊小伙患上了肝癌。主治大夫最先考虑是不是小伙的父母或者是家里人就有患癌的情况，这么年轻就得了癌症，有很大可能是因为家族遗传。但小伙的父母明确表示自己身体很好，而且家里的近亲也没有患癌的情况，因此家族遗传原因基本可以排除。可就在医生们研究小伙的病情时，小伙的父母也相继出现了类似症状。医生再次诊断，发现一家3口都有肝病，而且还都长出了恶性肿瘤。这下科室里可乱成了一团糟，而且整个医院都传疯了。就连主治大夫都觉得不可思议，像这种情况，肯定是一家3口共同生活的环境中有什么致癌因素。通过与一家3口的沟通和探讨，医生最终确定了致癌的原因，只因为在冰箱中放着这3种家常饭菜。上海市一家3口竟然接连确诊肝癌，小冰箱一转眼成了夺命杀手。医生经过询问后得知，平常3人并没有啥不良嗜好，不抽烟不喝酒，但一家3口都得了肝癌，属实罕见。原来一家3口经常吃剩菜剩饭，因为生活在上海，物价高，生活压力大，所以为了多挣钱，平时经常加班干活。为了节约时间，回家做饭的时候总是会做一大锅饭菜，然后分好几顿吃。第一顿吃完之后，剩下的饭菜就都放到冰箱，然后等到下顿吃。到时候吃这些剩菜的时候，只需要将剩菜剩饭从冰箱里拿出来，然后放到锅中简单加热一下即可。一家人长期如此，就想省吃俭用，为儿子攒钱买一套楼房。医生解释，家常菜放冰箱保存也要分情况，常吃的面食就不适合冰箱储存。绝大多数平头老百姓认为冷冻冷藏能让食物的保存时间变长，但大家不知道，面食恰恰相反，尤其是面条等淀粉类食品，在正常室温下能保存1-2天，但一旦进入低温环境，面食反而会加速变质，面食上会迅速生成肉眼不可见的小黑点，这些小黑点大概率会有黄曲霉素的身影。而黄曲霉素是世界卫生组织标定的1级致癌物，有极大的致癌率，对人体肝脏的损伤极大。长期吃这种面食，那就等于在吃癌细胞。那么其他2种常见的食品是啥？上海市一家3口接连确诊肝癌，最小的孩子只有16岁，原来与冰箱久放这3种食物有关。大家赶快收藏起来，发给家里人看看吧。除了常吃的面食之外，坚果、干果类食品最好也不要在冰箱存放。冰箱虽然能让绝大多数食物的保质期延长，但是冰箱内部却非常的潮湿，湿度很大。而坚果、干果类型的食品却适合在干燥通风的环境中保存，环境中的湿度越小，保存的时间越长。这类食品的保质期长短与温度高低关系不大。如果将这种食品存放在冰箱的话，那冰箱中的水汽定然会影响干果、坚果，导致其生成致癌物质，而肝脏作为人体的排毒解毒器官，受到致癌因子侵害的力度也就最大。第3种不适合在冰箱低温保存的食品就是腌制菜，例如咸菜、酸菜等。这些腌制菜在制作的过程中本身就会加入大量的油盐和高糖，含有亚硝酸盐，很容易转变为亚硝酸胺，是世界卫生组织明确提出的禁忌食品，吃多了对人体健康的损害不小，不宜多吃，而且一旦做出来就应该尽快吃完。如果说将这些腌菜、咸菜放在冰箱中保存，故意长时间保存，这势必会加重亚硝酸胺转变为亚硝酸盐的可能。所以小编在此提醒大家，做饭的时候最好适量，并从口入。如果我们不重视吃，疾病就可能找上门来，不要把一些吃喝都塞到冰箱了。